吃肉了，朋友们，来不来一口超级绵软的火锅南瓜拌饭？就给它铺上去，然后一夹火锅豆干卷。不对，我是不是应该说各位公主殿下请吃肉？Hello， 我是 Danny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头发好炸呀，好烦！我在家里面搞了好久，我都想把我自己剃光了，烦死了。没关系，咱们去吃个火锅，开心一下。走吧，咱们先来点菜吧。他们家的趴牛肉不错，鳝鱼一定要2份，超级好吃。肥肠、鸡爪、豆干，来个水滑肉、嫩牛肉、蛋香排骨、千层肚。吃腰片还是吃腰花呢？就是吃便宜的。锅底红锅嘛，特辣哈！哇哦，我打个料碟回来，锅开了，菜也全部上齐了。来吧，朋友们，让我们把菜煮进去。花鱿鱼水滑肉、蒜香排骨、板栗南瓜。煨在这边，哦吼！再把这个起泡豆干给它煨上去。卤牛肉、卤肥肠、卤鸡爪，老板说这是现卤，可以直接吃。卤牛肉，哇，好大一坨。好好吃啊！它还是那种带一点肥的，待会把它卤进去。卤肥肠，虽然它现在改凉了，但是它吃起来好有韧劲啊！天哪！还有这个鸡爪。个头非常的饱满，糯糯的，好糯呀！它那个鸡爪已经可以把我嘴巴给我粘住了。把它们煮进去。哇，我锅里现在这个起泡豆干真的在疯狂的冒泡泡，飘一个起来。这个是它起泡豆干配的一个干碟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它要裹我的佐料会更好吃。就给它铺上去，然后一夹火锅豆干卷，嘴巴还得张大一点。哦，好好吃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来给它裹一裹。它配的这个蘸料里面就是折耳根、大头菜和干碟，还有一点葱花。我以前是真的不喜欢吃豆腐干这种东西，这个起泡豆干让我爱上了吃豆制品。我把我锅里的发鱿鱼和滑肉捞起来吧，来吃肉了，朋友们。不对，我是不是应该说各位公主殿下请吃肉？他们家滑肉是手工现做的，因为端上来的时候它还在冒热气。这种有淀粉的哈是滑肉，没淀粉的呢那种就是嫩肉片。滑肉吃起来就是更糯一点，因为它外边有那层淀粉嘛。滑肉串，你说我能不能一口把它干下去？算了吧，不要难为自己了。我今天吃他们火锅哈，我觉得它的味道，锅底味道，有一种特殊的香料一样，那个味道比较突出，怪好吃的。把我这2份鳝鱼煮了，我的蒜香排骨应该差不多了吧，捞起来。难道我这一块全是肉吗？天哪！哇，那么大一坨全是肉，我真的有一种中彩票的感觉。肉质紧实，蒜香浓郁。鳝鱼，哎，好了，捞起来。我喜欢吃脆一点的，就煮了一个5分钟。他们家这个鳝鱼我真的看着好安逸啊，特别厚实。
肉质细嫩，很脆很弹，而且它去了骨的，一点点小骨头都能吃到。我发现但凡这些菜有一个鱼字，不管是什么鱼，只要它有个鱼字，我都喜欢。我觉得爱吃鳝鱼的，他们家鳝鱼真的可以冲天了。我第一次在火锅店吃到这么满意的鳝鱼。把这个炒饭倒一点在这个大碗里边来，然后就是我锅里的贝贝南瓜，现在已经超级怕了，碾碎它们。来不来一口超级绵软的火锅南瓜拌粉？哇！它怎么可以这么好吃啊？我觉得这种板栗南瓜它会比老南瓜吃起来更绵，南瓜的香味更浓啊！这个拌饭真的好香，每一口你都能感受到南瓜的香味、牛油的辣味。把这个卤肥肠捞起来，还有卤牛肉倒进来吧。它这个牛肉呢，就是那种非常有嚼劲，牛肉味非常的浓厚，但是我觉得不好嚼。我喜欢吃趴一点的，超级趴的那种烧牛肉。来吃肥肠吧，肥肠好吃。哇，他们家的这个嫩肉片看起来真的很爽啊！它都有我的半个手掌那么大了。嫩牛肉，我们来看看这两个肉，它到底嫩不嫩？它这个嫩牛肉，它就是你牙口不好，你都能吃。嫩肉片。它这个嫩肉片呢和嫩牛肉都是一样的腌制方法吧，没有加多少淀粉，但是你也吃不到它什么肉质纤维，口感很蓬松。现在锅底味道应该最浓了吧？我们把千层肚烫了，还有这个腰花，放了把它，凤尾腰花。我的千层肚哇，这一筷子太爽了！我发现最后面煮千层肚，天哪，它的味道好浓，锅底的精华全部依附在它的每一颗小点点上面去，口口脆爽，口口爆汁儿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次见，拜拜。